传播新闻或者是组照一组照片作为传播或者新闻用途，基本上事件本身摄影记者会拍三种照片。第一种就是这种大场景，场景大，大场景的作用是展现它的规模啊，比如说后面那个保钓抗日的那一张有没有中共的国旗那个场面啊？通常这种大场景的照片呢，需要高点啊，像那个红三军 K 三军营嘛，是高点拍下去，哇，规模人数大概可以看到它那个，这叫大场景。那大场景在缩小范围的是什么？中景。中景的作用是说故事，说故事，说这个故事啊，比如说像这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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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都是中景。然后再下来，再更缩小范围的是什么？特写，特写，特写，特写。中景是说故事，大场景是展现规模，特写是强调戏剧性。哎，三种作用都有嘛？对，大场景、中景、特写。那请问，这三种照片里面，就摄影的意义，就摄影的表现力，就摄影的内涵，哪一张最重要？为什么？特写是做什么的？强调戏剧性。为什么戏剧性比故事还是比场面还更重要？其中有一个在传播在媒体上面按照比例来分，大场景中景特写的比例使用率有1:2:7的这个比例，第用的最少的是大场景，其次用的较少的是特写，用的最多7张是中景照片。为什么？因为故事啊，我们现在是在谈用影像来说故事来传达讯息的这个媒介，不是在讲画画，不是在讲艺术，而是用传播用新闻作为角度的。所以特写如果跟中景搭配起来，那就很强了，因为它有戏剧性跟故事性两个加起来，有没有就很强了。所以我刚刚，你光是刚刚知道大场景、中景、特写的三种分类，你的能力已经跳高了，跳了。所以，如果有人请你去拍一个活动，请问你，你会不会拍呢？会啊，你就拍三种照片呢、啊：大场景、中景、特写。然后，大场景一定要制高点，拍一个规模，比如说你去拍。人家请你给你3000块记录一个活动，你说没问题，我给你拍三种照片，你加起来你一定会很满意。你就很简单，节目比如说早上10点开始的活动，你9:50站到高点，因为9:50人都快整快到齐了嘛，拍一个规模，拍一个人的那个场合，看得出场面。然后下来了，开始拍中景，对不对？中景多拍多吗？活动的本身的特性啊，它的内容啊，都用中景来拍。然后看到有趣的特写就拍，这样子，了解吗？哎，然后在这样的一个过程里面，你会发现，你对于解释中景的这个能力会增强很多。
请问这里头有一些憧憬其实是很困难的啊。这一章你看，各位来看一下，看清楚一下，这一章的憧憬非常的难拍，而且是很现代的观念。它的为什么难拍？为什么重要？这是新的拍摄方式。这个题材是90后的这个入殓师，就是我们的入殓师嘛，对不对？那入殓师在工作，在处理遗体的时候，家属两个人，他也可能是他的父亲或者母亲过世嘛。为了要表现入殓师的工作，还有家属的情绪，他把它放在一张照片里面。我们有没有想到，这样的照片是不可多得的？为什么？因为这个不是作家、诗人、电影工作者、音乐家想得到的画面，这个是纯粹摄影、纯粹摄影师的独特观点。他知道这个场合有在入殓师，有在处理遗体，可是他想说，哎，我怎么把家属跟入殓师的工作结合在一起？哇，那就很有想象力了。他在处理这一章的时候是把场面都了解了，然后想办法把这个场面用一张照片来表达，那他取得了一个既有纪实作用又有象征作用的。纪实性是表现入殓师跟工作跟家属之间的连结。那你看到他，请问你看到他焦距对在哪里？一定是聚在后面，是在焦距对在前面，对不对？好不好？有没有办法表现？没有办法。所以家属只要模糊就可以了。入殓师的，因为他的主题是入殓师嘛，对，所以焦点在他那边，刚好他这边比较亮，家属比较暗，明暗对比，然后焦距准的跟焦距不准的对比，就形成了一个前后对比。所以你看这一张很厉害，对比性，然后象征性都很强，这种是高级中景照片，很高级的，不是一般的人想象的出来，它很难。但是更重要的是，你有这个了解。刚刚那个我们老师不是问我说，要拍出有意义的新闻照片，有什么条件，或者是怎么拍？你自己知道，是我在讲解，在破解，就是说，我刚刚已经说大场景、中景、特写，可是中景里面是很重要的，然后中景里面的象征意义的拿捏是很难的。如果你懂了，你有这个眼光，你多加练习，就有办法越拍越多。所以换句话说，你这个不能用一般相机啦，你不能用傻瓜或者是那种叫什么，没有办法选择焦距的相机啊。因为一般的相机它会选择前面的靠近镜头的，对不对？那你必须是不能自动对焦的，你要选择焦距，你焦距要选择在这边后面，你才有办法作为相对啊。那我这里还有一个要强调的，要特别听清楚的，就是说，当我选择焦距的时候，焦距对准的有象征对照，焦距准跟不准的在一个画面的时候，当我焦距一张照片里面有焦距失焦的跟聚焦的照的相对性出现的时候，观众会被我们拍摄的角度引导成为看到这个焦距。谢谢。观众自然就会先看到聚焦的，然后再看到不聚焦的。那这种聚焦跟不聚焦之间，会在印象，在观众印象里面产生一种对照作用。你要知道，我现在已经跟你讲高级摄影的拍法喽。以后看到人家聚焦不聚焦的东西，你就知道，哦，这个我是知道这个道理啊。所以你要会用
象征聚焦相对对比的力量，像这种傻瓜那个手机是没有办法处理这种画面。所以说当你又摄影易学难精，容易学，容易入门，门槛低，大家拿起手机就可以拍。但是这个是高级画面，你先懂高级画面了，对，好，那这一种东西你记住了 ，OK。OK， 你看啊，这个照片纯粹只有中景跟特写这两个。我刚刚讲过，中景配合特写很强，它在视觉的震撼力上面可以发挥很大很大的作用。它不需要大场景的嘛，对不对？所以特写、中景，那中景也有靠近大，有靠近大场景的中景。有靠近特写的中景，那这只是拿捏之间啊。你会越拍越懂得说，哦，我要强调什么，我就只取什么画面。那当它搭配起来，三张就很强，这样子。所以这个主题它是拍工人受伤啊什么的一个状况。那主照片刚好这个人好像是下半身没有还什么的，那他需要靠别人服侍喂水啊。那这样照片拍得好的话，就是你要拍好就要注意他照片里面的情绪。那换句话说，中景跟特写里面的主题人物如果有流露情绪，情绪是反而是中景里面非常重要。比如说后面那一张他的情绪怎样，粉尘飞扬，情绪就很具体了，有没有？所以你知道，当你要拍这个的时候，这一张是中景靠近特写，这个情绪出来的时候呢，才能产生力量，才有感染力嘛，对不对？那我们作为一个摄影者，不管你是不是记者，你要拍人跟环境的关系的时候，你要去了解说，我要表现的是怎么样的情绪，什么样的情绪才能够有动人的画面。你要首先要看，要有感觉，你不能说心情很不好或者是很累的时候想要拍好照片，因为你心情好安静的观察的时候，你才看得到说，哦，这边的粉尘实在太严重了，那司机要下车什么会风沙吹起来，你看到他的画面，换句话说你看到了，你知道了，可是你要等待，你要有机会挖掘这个现场的画面。所以这里又牵涉到新闻摄影的一个能力跟高级摄影的一个能力，说当你知道有这个画面的时候，你要等，你要拍，你要继续拍。哦，这里又讲一个关键，说你已经知道看到了他有这个司机的这个画面表情情绪有了，你要等啊，等有人来啊。你上次看到可是没拍到，下一次我要等，要拍。那拍还要再等再拍，为什么？我要拍到这个画面，这个司机的表情最饱满、最夸张、最戏剧性，你了解吗？因为你为了要表现这个情绪啊，那这里又回到我们这个对不起，你姓什么忘了？王先生，他一来就跟我讲到新闻摄影的一个特性，就是说新闻摄影不是客观的。有人认为新闻摄影是客观的人，请修正你的观念。新闻摄影也不是完全主观，新闻摄影是主观里面的客观，知道了？这个标准答案是这样吗？你如果说新闻摄影是客观的，外来一公骗笑，为什么？请问他是为什么骗笑？